来一口。大家好，我是大东，今天是一道超级下饭菜——砂锅血旺肥肠。先把肥肠改一下刀，做这个要改细刀，好入味儿。再把里边这个淀粉给它洗一下，这样吃起来口感会非常好。你看这洗的干干净净的多好！葱姜蒜、小米椒准备一点。咱就直接用这个砂锅做了。锅热后倒油，半大勺猪油，都给它炒化了。下肥肠，开大火煸香。表面微微发焦之后，下入豆瓣酱1勺，葱姜蒜1半的小米辣，开大火把香料香味爆出来。再来一块火锅底料，放几粒麻椒、料酒，加入清水，来点盐、鸡粉、白糖提鲜，一点老抽、生抽，熬煮10分钟，把肥肠的鲜味和香味熬出来。最后再把猪血倒进去，稍微翻一下，再煮5分钟，鸭血一熟就可以吃了。撒点小葱、小米辣，这咕嘟咕嘟的看着就过瘾。先来个猪血。太香了吧！这个熟的肥肠买回来经过2次清洗，特别香，而且没杂味儿。把里边那个淀粉呀、乱七八糟都洗掉了。来一口。来，是不是？可以。希望今天这个猪血多来2块，浇点汤汁。这血旺非常不错。视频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见。